当我带南方朋友的朋友去吃铁锅焖面，这咋叫个排骨焖面吗？对份啊？咋了？不是，我有没有搞错啊？我陆总在这，你就点一份排骨焖面。陆总，你说给你份，2个小凉菜。你点呢？这啥东西的啊？我们3个人，2份吃不了。啥呀这是？啊！哎呀，吃错了。哇，好久没吃了，真的，发现好奇怪。什么叫有我在你不行啊？我就吃1碗，剩下都是你的，吃不吃？这啥？哎，别干这啥了，赶紧动吧，这怎么这么压我呢？哎，好香哦！这个汁的味道是浸到那个每一根面条里面去的，咸香的，面条里面有肉味。香，有味儿，就是有点张牙味。一毛不可吧？真家呀不可。来看我去吃肉，点盘面标头肉，要来大陆很难喽。打包吧，咱们晚上得再整整。等我陆总冰箱要买第3个了吧？我韩喽。